大家咪激动，睇清楚啲。蔡依林身上呢件闪爆紫色超贴身长裙，正面睇落似三点全裸，但其实只系设计师用钻石喺重点部位制造视觉错觉嘅效果。早年嘅台北小巨蛋演唱会嚟到第四场，呢、這个性感柔密嘅造型，唔单止令台下嘅歌迷 V 哇鬼叫。就连呢晚嘅嘉宾金曲歌王 Nicki 李玖哲都话唔知点同老婆交代啊！很难跟老婆解释，你知道吗？但是我相信他会原谅我。其实 Nicki 同 Jolin 之所以会认识，是因为他们在2007年荣封金曲歌王歌后，相隔16年竟然获 Jolin 主动邀请担任演唱会嘉宾。 Nicki 就说自己开心到难以置信，而为了配合 Jolin 的火辣造型， Nicki 亦都若隐若现地 show 结实的腹肌。李玖哲应该会跳舞 OK？ 我超不会跳舞，还是因为你常常跟 Maggie 他们在一起，所以我都觉得你会跳舞。所以 Maggie 我都在后面 ，Yeah Yeah Yeah Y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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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Hurry， 我没有跳舞，为了你我会练习。啊？我会练习。好。什么？什么东西？哦，腹肌啊。我在机。你刚刚有化妆吗？这个有化妆吗？哎呦，真的哎，真的耶，这是真的。OK， 哎，好棒哎。你不是上次说像看腹肌的男生？你也有吗？我笑，你已经问我，我问你，我叫你过来，不是？下次就裸体跳，我陪。哇，下次我会好好学。OK， 对。虽然暂时看不到 Nicki 和 Jolin 同台劲歌热舞，但是金曲歌王歌后的深情合唱，都足以令现场观众听得如痴如醉啊！在屋顶唱着。